孩子半夜咳嗽厉害怎么办？殷丽萍，西电集团医院儿科副主任医师。如果说孩子夜间咳嗽很厉害的话，首先看看这个孩子是不是感染性的一个疾病。如果说是他是因为一些呼吸道感染，比如说我们的上呼吸道感染呀，或者是扁桃体炎，或者是支气管炎、支气管肺炎，因为这些疾病是小孩的一个常见高发的疾病，尤其是冬季是比较多见的。出现这种情况呢，我们首先让孩子先喝点白开水，缓解一下他的咽喉部的一个症状，然后润润他的咽喉部。如果说是你缓解了以后，你给他喝了以后，这个孩子症状缓解了，那你就继续观察。如果说是症状缓解的不是很明显，你可以给他吃点一些止咳药，像那种小儿止咳化痰颗粒、橘红颗粒之类的。如果说是你都用了，在家里头用的这些办法，效果不是太明显，那我们一般是建议到医院去看一看，看一下这个孩子的具体情况，有没有一些气道的梗阻之类的。如果到医院去了以后，我们是建议他化验一个血，必要的时候可能要拍一个胸部的一个 X 线。如果给他治疗呢，一般来说，如果说治疗的效果特别好的，还是首先考虑雾化吸收的一个治疗。必要的时候，如果感染特别严重的时候，有支气管炎或者有支气管肺炎的话，我们是建议他一个抗生素的输液治疗。专家提示：一、给孩子多喝白开水，缓解咽喉部症状。如果症状得到缓解，则继续观察即可。二、如果症状没有缓解，则可以使用一些止咳药物，比如小儿止咳化痰颗粒、橘红颗粒等。三、如果以上方法全都没有作用，则建议到医院就诊检查。